泳池发套套，我说到做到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酷炫老师高教室。今天是 Wave Shine 办一年一次的比基尼派对，然后这里的人都太淫荡了。啊，你哥！我现在身为杜蕾斯代言人，所以我今天要发保险票给大家。以上安全性行为，我不喝酒，不嗑药，做爱都在保险。OK。嗨！天天的。要提倡安全性行为。好好，谢谢。啊，要乖哦。好，要用。OK， 看到了一个辣妹，她叫什么名字？我也不知道。我只认识她身体，然后记得名字。好了好了。这是要干嘛？没有，我们要拍个 vlog。哎，所以你的本名是？贝拉。那我今天来这个地方最重要的是要提倡安全性行为。我今天会发保险套给大家，送你一个。我用不到哎，其实。你不喜欢？我的尼姑哎。啊，还是你不喜欢用？我知道用不用比较好。我真的不用了。好，那我抽起。女生大部分都不喜欢用套子，好吧？无奈，继续散播欢乐，散播爱。那他们会有感觉？男生一定要有感觉。就是私底下女生在帮他吹的时候啊，对，他有享受到。好奇啊，你要不要拍一下？他怎么应征？去里面运动应征啊。哦。对，你很强吗？我不强。哈哈。好，这样。今天任务是要发保险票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我今天要提倡安全。刚好今天没带，可以多给我几个吗？可以啊，我今天要当那个安全大使。你在偷业配对不对？我没有业配，就是因为。厂商送我一年份，我用不到。那他会常常打给你啊？不要乱讲。我这边很多。安全性行为，对，算可以。我们家提倡安全性，送你一个套。你好好哦，谢谢你，好安全哦。是暖男吗？是。你要跟谁用？你要跟我用吗？啊？真的吗？没有，开玩笑的。怎么称呼？洛青。所以你今天是来外拍的，就是那个活动。好，厂商主办方邀请你 ，OK。谢谢。不知道拍哪类的东西。真的吗？来，我们反骨上班。不要，你不要挖人啊！你把钱给我。好，没有，开玩笑。那我也去上班了。可以。我压力好大。这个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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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脸尴尬，想跟我说他。对啊，因为想说我自己是卖情趣用品啊。是啊。对，我是卖那个岛国飞机杯，就是可以把自己阴道弄的。对，就一模一样型。所以你有做你自己。那别人这样用你的形状，你会觉得意义不舒服？对啊，他们舒服就好了。好特别哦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拜拜。等一下，谁喝的？哎，录影。你好。我看我的。喝完的先举手。等一下。你们是来工作拍照的？对啊。他平常有用保险套的习惯吗？没有哎。什么意思？没有对象用。没对象用。还有今天是要提倡安全性。我们是给两位参加学生热烈的掌声。怎么了？没有，我今天拍片主题就这个啊。因为厂商给了我一年份保险套，我用不完。但是呢，我可以的。我你不要这么看得起我，我也没对象用，所以我就是选择散播给大家。到这边其实真的。很多人会不习惯用，那它容易有那个人类乳突病毒，那导致女生要常常做子宫颈癌。那我们除了自己打疫苗以外，戴套是最简单的方式。好，谢谢你们的参赛。叫什么名字？好不好？来，小葵。小葵很可爱 ，IG 宣传一下。有点长哎。我的也很长啊。FSCINO 0307。OK， 好，谢谢。好，反正那边有两个女生，然后我都各自密过她们聊天，然后后来来现场发现她们两个是好闺蜜，超尴尬。然后发她们保险套，你们要走了？你们要快线吗？好，后面有发就发。
包保险套的吗？做公益，做公益，做公益。那这个是几 FM 的？我不知道哎、欸，0.3吗？这适合给第一次见面的人吗？好像不太适合，不过还蛮，因为我刚才已经发给很多人，刚才发给一个大概90几岁的阿嬷。那他还有问题？他有一点开心。你怎么知道他很开心？这个岁月隐藏不住。大概是这样。好，两位都是非常厉害的钢管舞专场，对，然后大家可以去追踪他们 IG。OK， 谢谢你们。谢谢。要找淫乱的人，因为这里隐藏很多可能会3D 的危险，很危险。保险套要用吗？要带一个，不要带，要保护好。要保护好，他们观念就很对，很赞。他一起用，可以，真的吗？好，开玩笑。来。下车，你在那边拍照，直接拿过去给他们，他们应该会傻眼。我很需要，他看，我今天真的是来发保险套。为什么要发保险套？我要穿上安全性的。哦，可是我没有性生活啦，怎么没男朋友？他有男朋友的时候呢？有男朋友，那也要得找到男朋友。他还是给你的好朋友。他们都有男朋友，他们需要。你很好笑，你看起来好好笑。他很骄傲。你现在几岁？我现在22岁。啊，想当网红吗？没有哎、欸，我还蛮低调的。那平常在干嘛？就是现在是刚没念书了。了解，送你们，最后就给你们的男伴 ，OK 吗？好。那边感觉很淫乱。谢谢。大家都疯了，好快保险套要发完了。甜甜，你的朋友怎么那么嗨？不知道，我不认识他。不是，他朋友怎么了？快点，你不能对我的。太阳了。换酒了吗？我没有换酒，今天不喝酒。你怎么没有换酒？要喝酒吗？今天不行，今天不行，我开车。好，以上今天的影片，希望大家可以安全性行为，因为刚好来泳池，他不知道拍什么。喜欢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这些妹子在追踪起来。OK， 希望可以帮助到大家，很有意义的一集，拜。